同学有跟你说那个双曲线啊，来，我们看那个第6题啊，280页那个第6题。这个第6题给他2个赞，OK。好，这是哪一年学测你知道吗？这92年学测的考题。 来写一下哈，他这个题目我看一下，他说什么？他说给你一个双曲线的方程式，来16分之什么 ？s 平方减掉什么？减掉9分之 y 的平方等于1呢？好，这个双曲线，我相信我们班同学应该是还蛮熟的，是吗？哎，糟糕，来23号是谁？ 今天23啊，23谁？来，那个浩威。首先呢，来同学，我们先来互动一下。我问你一下，双曲线有左右形跟上下形，请问该如何判断？像这个是什么形的？左右上下形的是怎么样 ？y 在前，同学谁在前面决定它的形状，对不对 ？s 在前，所以同学来，这个双曲线是什么形的？左右形。好，一定要先判断它的方向。老师，那指一个上下。 上下形的，就比如说16分之 y 平方减9分之 s 平方等于1。y 如果写在前面，双曲线我们一定，我的习惯是中间让它一定是减。那看是 s 平方写在前，还是 y 的平方写在前。s 平方在前面，那就是左右形 ；y 平方在前面，那就上下形，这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首先这个方向的判定应该是 OK 的，然后再来，同学问你啊，前面的下面啊，这一个16，告诉我这个16一定是谁？这个16叫做什么？ a 平方，对不对？同学，这个9是谁？这个9叫做 b 平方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同学 a 平方叫16，b 平方叫做9，来，所以我们的 a 应该是多少 ？a 是不是叫做4？同学 b 叫做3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来跟同学再来互动一下哈。来，同学我问你哦，双曲线里面谁最大 ？c 最大，所以请不要忘记双曲线里面哦。 c 的平方会等于 a 平怎么样？加上 b 的平方。好，所以从这里你马上可以看出来，同学你的 c 是多少 ？c 是不是5？哎，老师是瑜伽强度10号。好，快去。好。来，同学我问一下哦。哎，复习一下。来看这边，哎，看我。 哎，学会了。来，同学，双曲线呢，椭圆有长轴跟短轴嘛。来，同学，那问你，双曲线有什么轴？惯轴跟什么轴？共2轴。同学，这个 a 哦 ，a 叫做4，对不对？那2倍的 a 叫做什么？那个叫什么长度？惯轴长。来，同学你写一下哈，我们就稍微复习一下双曲线的结构。来，2倍的 a 是8，这个8就是我们讲的惯轴长。 惯轴不是一条线哦，好，惯轴它是一个线段。来，8是惯轴的长度，好，对吧 ？a 等于4嘛，2a 等于8，这是惯轴长。来，同学他问你，那2倍的 b 等于多少？6。同学，这个6就是什么长度？共2轴的长度。 可以吗？好，对不对？所以什么叫惯轴长？什么叫共2轴长？同学，你慢慢的那个印象就回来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还要讲一件事情哦，同学，双曲线的定义是什么？同学，椭圆的定义是 PF1 加 PF2 等于几 a？2a。那双曲线的定义呢？双曲线的定义是什么？它是双曲线上一点到2交点的距离 ，PF1 怎么样？减 PF2 的什么？ 的绝对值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2a。这个2a是一个定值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先来画这个双曲线的图形哈。这个双曲线显然它的中心在原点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们先把坐标轴先定出来。哎，那同学你还记得吗？
这个双曲线哦，最重要的结构，以前我们在教的时候，我说过，双曲线最重要的结构是什么？它是不是有个中心的矩形？左右型的双曲线哦，同学 ，a 等于4，对不对？所以来，它这个中心哈，来往左往右4个单位，这个是它的那个顶点哈。好，然后4的话，来贯轴长、共2轴长，来这个是3，所以稍微短一点。好，这个是3，这个是3。同学，我以前是不是讲过，双曲线最重要的就是这个中心矩形？来，你把这个中心的矩形把它标出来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标出来之后，同学我问你哦，这个中心矩形的对角线称为这个双曲线的什么线？你们不是都复习过了吗？对吧？没有啊。有啊。还没有。还没有，第4真的假的？册但是第4册不行啊，你们不是都已经那个？那个。你们不是暑假去补习班都复习过，然后自己也看过了，是吗？可是那是暑假的事情。我真的觉得念这么久没什么用，因为我暑假念的我现在全忘了。不会啦，你算过会有印象，对不对？双曲线有2个渐近线啊。说到那个啊，上个礼拜我们学校开会哦，然后看到那个统计资料，那看到心理压力哦，不是压力，就是那种怎么讲，就是会突然有一种觉得不知道将来该如何是好的感觉。今年高一哦，他们下个礼拜第2次段考，对不对？上次那个第1次段考那个成绩的统计表出来，你知道1年级的哦，6科不及格的占他们总人数的1/3，6科以上不及格的，包含6科，1/3耶。然后人家多元学习啊。不要嘴炮，这很严重，6科不及格，我们才考几科？6科不及格的占全1年级的1/3左右的人数，1/3耶，不觉得很可怕哦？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？来，这左右型的双曲线，然后把这个双曲线画出来哈。来，这边，它会逐渐靠近渐近线哦，但是碰不到哦，它逐渐靠近的直线哈。所以你要画标准的双曲线，同学请不要忘记这个中心的矩形哈，一定要抓出来。有时候考试我们会随便画，有没有？就随便画。但是如果你要画标准的，你的这个，同学这个长轴是谁？这个长轴，来，这个长轴是不是8？共2轴长，这个是不是6？它双曲线是不是2个交点哈？来，焦点在这边，这个叫 F1， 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 F2， 可以吗？贯头就是贯穿顶点，其实它也没有真的贯穿，就是把顶点连起来那个线段。好，那这个题目我们现在终于可以来看一下哈。学生当然不用写这么麻烦了。他说，现在呢，在这个双曲线上有一个点，这个点在第几象限？在第1象限。第1象限是不是？好吧，那这个点我就抓在这里好了，来叫做 P 点。然后这个题目他说，PF1 比 PF2 是1:3，好，来 PF1 把它连起来 ，PF1 比上 PF2，哎呀，我们蓝色的哈，1:3哦，所以这个令它叫做谁？叫做 K， 那 PF2 叫做几 K？3K， 好，这个很简单嘛哈。好，然后就这样子哦。然后他第一个就问你说，请问这个双曲线的周长是多少？92年学测就考这个题目。这要怎么做哈？我们就用定义做嘛。来，跟着我写吧。PF1 减 PF2 的绝对值等于几 A？ 等于2A 嘛。所以来 PF1 减 PF2 的绝对值，因为这个 K 是正的哈，所以应该是几 K？2K。2K 会等于2A 哦，2A 是不是8？所以 K 算出来等于多少 ？K 算出来等于4，没有错吧？好 ，K 算出来等于4。那 K 算出来等于4，它要求这个三角形的周长，那周长还不简单？同学告诉我周长是谁？3K 加 K， 所以周长是4倍的 K， 再加上什么？同学，2个交点的距离，这个叫几倍的 C？2倍的 C 啊，对不对？焦距是不是2C？非常非常简单嘛。所以来4K 等于多少？16。
加上2倍的 c 加上10，所以这一题答案是多少？26。好，来920学测占5分，哦，非常好拿，好用定义去做就好。那第二个问题呢，你可以来看一下。第二个问题是这一本书自己给人家出的哈。他问你说，这个三角形 F1P F2， 来它的面积是多少？33号是卢佳颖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佳颖我问你哦，这个三角形的面积现在要怎么算？你现在已知什么？长嘛，这个是不是4？这个是不是12？这个是10？所以告诉我，已知三边长，而且都是有理数的情况下，求它的面积，什么公式？海龙公式，对不对？所以同学1分钟海龙公式，你帮我算它的面积，你知道我的意思吗？我要这个三角形的面积啊 ，P F1 F2， 已知三边长，你用海龙就可以算面积了啊。来，1分钟好，海龙公式尝试一下。双曲线。来，海龙公式很熟哈。如果你海龙公式算完的同学，你翻到283页了。这一本书哦，它漏掉一个学测考题，可是我觉得这个考题算是蛮重要的、蛮基本的一个题目啊。你翻到283页，下面有个空白的位置，我要你把这一题抄上去。啊，它这一题漏掉了，它没有放进去。还没算完的同学，你就继续算，没关系。黄色。这是一个选择题哈，这个选择题，等一下我们也来跟同学互动一下哦。第一个答案是。好。来，这是写在283页，好，最下面那个边有一个空白，好。这是哪一年学测哦？而且这一题是94年学测。不过这题答对率不高哦。这一题的答对率哦，我去查了一下哦，这一题答对率只有22%而已。以一个选择题的答对率来看，这个答对率是偏低的。好，因为选择题通常可以用猜的，跟选填题不一样。好，选填题用猜的那个猜对的几率应该是很低的哈，但是选择题应该答对率不该这么低哈。来，这个题目写一下呗。94学测哦。学测在考圆锥曲线哦，同学你要注意，它基本上都是考定义居多，现在很少考那种会刁难你的题目了哈。
这个礼拜三要考第一册跟第二册，知道吗？什么东西？这礼拜三我们要考对第一册跟第二册的复习。杨玉兴老师出题，他出题不错，好，他出题不错。啊，我会尽量早一点来教室，好让同学有多一点时间可以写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哦，来我们一起看哦。同学，这是个双曲线嘛？来告诉我什么形？谁在前面 ？S 在前面，这是左右行的，对不对？我们就不妨画一个图吧。好，左右行的双曲线，中心在原点嘛，哈。对，我们就不要画太标准的了，哈，就大概就好。左右行的，好，那就这样吧，这样画。OK。可以吗？然后这个题目哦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有一些已知的数据哦。同学从这个题目所给的数据里面，我们应该可以看得出来。来，同学告诉我 A 是谁？不用看的，告诉我 A 是谁？3啊。同学，那马上看出来 B 是谁 ？B 是不是4？来，同学，那在这个题目里面 C 是多少 ？C 是5嘛，对不对？3、4、5，考试有时候就是给的数据都还蛮简单的，可以吗？然后他现在跟你说。它有2个焦点 F1、F2 哈，啊来 F1 理由 ，F1 在这边 ，F2 呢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他说，如果有一个 P 点哦落在这个双曲线上，好，使得三角形 PF1、F2， 同学本题最重要的关键就是那个等腰三角形那几个字，把它画起来哈。好，然后他说形成一个等腰三角形呢，那么请问这个等腰三角形的周长？还有它的周长可能是下列的哪一个选项？来 P 点哈，来，老师你把它画起来哈。好，我现在来跟我们班同学稍微互动一下，来互动一下这个。3号，接都3开头，3号来，这个实惠有问题。他说它是个等腰三角形，那你怎么分析这个？因为它那个 T 到 F1、F2 是相减会是2A，所以不会是它的好，所以应该是那一条斜的跟下面那条等腰。好，然后你就算 F1 到 F2 多少？好，其实你仔细听哦。石富伟讲的80%是对的。来，首先你分析这个东西哦，如果它是个等腰三角形，其实有3种可能性，哪3种可能性？这一段等于这一段，或者这一段等于这一段，或者这一段等于这一段，对不对？可是这3种可能性，有一种可能性马上就被你排除掉了，哪一种可能性？同学 ，PF1 等于 PF2，这2段长度有可能会相等吗？不可能，为什么不可能会相等？因为双曲线的定义告诉我们嘛 ，PF1 的长度。减掉 PF2 的长度会等于几 A 的绝对值啊，会等于几 A？2A 啊，那这个 2A 不可能是0嘛？听懂我意思吗？2A 不可能是0，所以 PF1 跟 PF2 是不可能相等，它们长度是不可能一样，听懂哈？好，那这个时候刚才石慧讲的好，他说那我们现在就考虑可能是 PF2 会等于 F1、F2， 所以他的意思是说这一段长度，来我红色粉笔这一段，来。有可能会等于这一段长度，对不对？形成一个等腰三角形。好，同学，那我问你哦，只有这种情况吗？没有。还有没有另外一种有没有可能？这一段等于这一段，那我问你哦，这一段有没有可能会等于这一段？不可能。这真的不可能吗？不，这一段不可能等于这一段。那我问你，这一段有没有可能等于这一段？可以啊，怎么样？这一段才会等于这一段？很简单，把这个 P 点怎么样？往上拉嘛，你 P 点往上拉的时候，这一段长度固定，可是这一段长度是会变长，所以你这个 P 点如果拉得过来一点，这一段跟这一段长度是不是有机会可以相等？对不对？用图形去想嘛。我再画一个图好不好？我们就2个图就结束了哈。来，你画另外一个图，我们不要把它画在一起。来，这个不好意思哦，这样子。然后这样，好，来 F1、F2，我刚才讲的情况是指这种情况，我想想看哦，
哦，那这个 P 点要拉得很短，讨厌。这样哈，这样好。我的 P 点可能要在哪里？在这边哦，好 ，P 点在这里，好，这样子。哎呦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一段长度等于这一段长度，对不对？这两段长度一样，对吧？好，所以同学这个应该不会很难。你在分析问题的时候，你就静下心来哈，稍微想一下就 OK 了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题目啊，这个题目来 PF1 减 PF2 的绝对值是 2a， 来告诉我 2a 是谁？2a 是不是等于6？可以吗？然后它的焦距是多少？焦距是10，对不对？哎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写答案哦。来，同学告诉我焦距是不是固定是10？看这边这一段是不是10？啊，这个是10，这一段是多少？10啊。哎，同学，那问你 ，PF2 比较长 ，PF1 比较短，其实它是对称的啦。这个 P 点它也没有说一定要在第一象限，但其他象限也是可以的。好，那这一段减这一段要等于6的话，所以同学这一段是多少？4啊。所以这一题的一个可能的答案应该是谁？24。第二个选项是可能的，对不对？第二个选项要打勾。哎，来，同学，那下面这个情况，这个是不是10？对啊，那同学这一段是不是也是10？哎，那你告诉我，那 PF2 是多少？10多少？16啊。PF2 减 PF1 不是应该等于2a 吗？就是6嘛。所以同学，10加10加16，另外一个可能的答案是谁？30。所以这一题答案要选多少？2跟5。90年学测，哎，答对率22%。他们太紧张。这还是对，这还是多选题。我相信应该有一些同学，他这一题漏掉哪一个答案？我就漏掉36这个答案。好，他有考虑到一部分，但是没有整体。好，他就可能漏掉这个答案这样子。好，来这个 OK 了哈。双曲线这个弹一下大概就好。好的，我们再看一题哈。今天就双曲线就好。考试不用紧张，就是静下心来，很快就会答对。你翻到286页，我们来看去年的考题，上一届考。来286页，B286。我们来看它的第一题哦。这个第一题，同学你看一下哦，这是哪一年学测？104学测。哎呀，去年的考题，对不对？这一题我有去查，它的答对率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来，这一题给它2个赞哦。它的答对率有48%呢，算是蛮高的哈。来，48%。好，那现在我给同学哦2分钟，你要不要试着写写看这一题？你能答对？